讲个笑话吧，这3个都不是什么周年纪念作，但是他们都有前辈的变身音效耶。今年戴哥疯狂吹的10种玩法。竟然还有那么大一张说明书啊！非卖品赠品，但我还是加了10块钱。这东西没有涂装，还有清晰可见的水纹。腰带部分可以这样旋转，里边就一张简单的贴纸，盖子上完完整整的刻画了整个腰带，还有一个2维码水口，按下会有触发联动，2个头胶，这东西还是有点松的。腰带就组装完了，反光不知道为什么上面有种点点的感觉，像闪粉一样，同样没有涂装。锤子的握把部分和这个箭头都是有磨砂的感觉，铭文刻在了背面，联动机构2个方向都行。我有点看不懂这一条一条的是什么呀？水纹吗？这个把手短到离谱，转个圈圈我们就能看到螺丝孔了。这些红色应该都是涂装吧，这个转盘还是蛮松的，变身后的那些花纹都是重叠在这块塑料上。一开始看到这个原本以为是什么开关，以为道具是自己发声，没想到它只是个联动。这些缝隙里面都是那种和磨砂一样的刻画，金色的是涂装。因为扣动扳机和转盘都是有这个联动机构的，所以腰带是没有办法识别你是做了哪个动作。这个东西我已经开箱过1次了，但是我再打开这个电镀红真的特别惊艳。整体的涂装应该只有这个银色这边吧。干，中奖了！不仅纯银色，还有水纹，还有那么大一条缝隙。转一下这个把手，这个就弹开了，很明显的缺口啊，和刚刚的马格南一样。偷胶，这个东西除了电镀红，几乎就没有什么令人满意的地方了。这个狐狸脸应该是个遗印的工艺吧，是个完全空心的壳子，铭文刻在这一圈了，不久应该会有很多定制核心吧。最重要的主体，2排识别，触发点位，2个喇叭，开关，看了一圈根本没有涂装，把玩几次我已经完全记不得开关在上还是开关在下了。解锁，手感很好，卡扣很清脆。3节7号，声音还是蛮亮的。都介绍完了，就变个声。不行。不行，忘了说有2个解锁开关。这个待机灯是配合这个道具的。必杀。旋转。必杀没有变化。割裂感还是挺严重的。必杀。那么短吗？
这个东西你是要手速够快，不然的话它会响2下这个转盘声。第一种必杀。第二种 Boost Time。需要触发2次。正常变1次身。可以看到，当腰带识别到是这2个配件同时插入是一个连组的时候，它是会放一套连组的音效。必杀。Boost Time。翻转也没有什么特别的，随便组合一下。就是个拼接音效，能正常 Boost Time。别人说音效是有优先级的，大的配件的音效先发，不管是哪个方向，我试试。确实是，而且我刚刚只扣动了一个配件，它就正常的变身了，所以它不是流程要2下，只要1下就行了。最后来一个。这个就能听出很明显的割裂感了。好了，这是近期以来最不像迟到的开箱的迟到的开箱就到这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还有中秋快乐，记得吃月饼。